直接执行它的话，就给它 run 一下。那如果你是 package 的话，你可以跑 go install 就把你的 package 装进去。那如果你是 command line application， 它就是装到你的那个 bin go bin 的那个目录里面去。types 的话，内建的 type 有 int8、int16， 还有32，还有就是有8位元、16位元、8 byte， 64位元、32位元、8位元这样。然后 float 的话也有32位元跟64位元的 type， 还有 string 还有 byte， 这几个基本的内建型别这样。那怎么转型呢？就是假设我现在定义一个 int32的整数，那我要从把32位元转成到64位元的时候，就是用这样子 int64， 然后用圆括号做转型的动作。这边要注意一下，就是 int 跟假设我现在这边是 int32， 然后我要用 int 接过来的时候，由于这两个都还是不同的型别，所以你还是必须要告诉他说我是要转成 int。OK。然后上次有讲过，那 int 是看你的 platform 的架构，如果你的架构是32位元，它就是用32位元编译；如果是64位元，它就用64位元编译。然后这边是字串，字串其实就是一个 byte 的 slice， 所以你可以定义一个字串，然后再把它转成 byte 的 slice， 然后再把它 print 出来，它会用 byte 的方式印出来，所以就会变成这样子。OK， 好，然后复习一下 slice 跟 array。array 的话是固定的长度的，所以你一旦就是宣告完之后，你就没有办法去改它。那 slice 的话，你可以无限的去新增项目进去。然后 slice 跟 array 的宣告方式 ，array 的话必须写清楚你要宣告几个元素，然后把后面的值丢给它。那这边有一个快速的写法是告诉他说我不需要宣告我的 type， 它可以自动帮你找，自动帮你写，找出你的 type 是什么，然后宣告一个变数，这是最简洁的写法。然后 slice 的时候，你不需要写项目多少的。好，然后假设你要宣告一个 int 的 slice， 它就是这样子写。那如果是 string 的 slice 的话，你后面就接多个 string， 然后就是可以宣告成这样子。那就是这个语法叫做 composite literal。OK， 那换而言之，你可以写的比较清楚，就是说我这边这个区块定义变数，那我就是用像 JavaScript 写一个 var， 然后不用写 type 没关系，要帮你找出来，用等于这样子写。那如果你想要更严谨一点的程式的时候，就这样，除了 var 之后，你再加上它的 type， 就是说明说我这边一定要这个 type， 如果接错的话，就要给我 compilation 的 error。那 slice 的话也是一样。那这边再复习一下 slice 切片的部分，就是假设我这边宣告一个 string 的 slice 的时候，我可以用 append 这个内建的函式去新增这些项目。这个 append 可以接受 int 或是任何的 type， 就是只要是 slice， 它都可以帮你就是延伸这个 slice 的项目。然后如果你要去走访一整个 slice 的时候，就是你想要知道从第一个到最后一个 slice 的 elements 里面有哪些东西，你可以用 range， 然后 range 会拿到它的索引跟它的值，然后你在每个回圈内你就可以去印出第几个位置，然后它的名字是什么。OK， 好，然后刚刚我讲到 string 其实就是slice of byte 的 slice， 那这边会解释一下。那 slice 呢，它基本上是 read only。那什么是所谓的 read only？ 就是指说，你这个 slice 你不能直接 delete 其中某个元素，好，然后你没有办法 insert 在这个 slice 里面的某个位置 insert 一个东西。但是你可以用 reference 去把它抓出来。那等一下会讲这个 slice 的 internal， 就是
它内部怎么去运作。所以在写写code的程式的时候，你可以了解说怎么样写，才不会浪费掉就是多余的。你知道 slice 怎么运作，就不会浪费掉多余的比如说多做 copy， 或者是就是利用 pointer 来改善你的程式的效能。然后这边有就是讲说我刚刚讲的就是 string 其实基本上就是 byte 的 slice， 然后是 immutable 的 ，OK， 所以 string 也是 immutable 的，是没有办法修改。OK， 所以假设来说，我们这边定义一个 string， 然后我可以拿到这个 string 列0个位置，然后它实际上会回传你一个 byte。那我也同时可以去拿到这 string 某一个，就是从第2个到第5个的byte 的 slice， 所以它会回传出这个东西。结果就是像这样，就是我印出来之后，它会直接把这个 byte 的那个值印出来。那假设我是 byte slice 的时候，我这样写2到5的时候，就是这个 string 里面第2个位置到第3个到第6个的字元，那就传出来。OK， 然后要去走访一个 string 也是一样，跟我们刚刚讲那个 slice 一样，你用个 range， 然后去走访它。I 的话就是这个字串里面的这个位置 ，C 的话就是那个 byte。这边要注意，这边拿到的是 byte， 这个 C 是 byte。所以实际上印出来之后会像这样，就是左边的程式会印出来像右边这样的东西。OK， 好。然后其他 string 就是关于就是更多 string 的操作函，可以到这个网址上面去看。这个 strings 这个文章里面就是讲比较 internal， 就是它是怎么处理 string 的部分，然后包含像 UTF-8 要怎么处理。因为其实像那个 string 它基本上就是 byte 嘛，所以你如果是 UTF-8 的话，它可能是好几 byte 是一个字元，那你就不能，所以你就必须要用一个叫做那个 rune 去把它转成说我是一个表示 UTF-8 的 string。那如果有时间的话，我们会来讲一下这个。然后 slice 什么是 slice 的？它内部是怎么运作呢？上次我们没有讲的哈。slice 它基本上是你可以把它想成2个部分，就是一个部分是 slice header， 然后另外一个部分是纯 data。所以当你在传第一个 slice 的时候，它实际上只有传 header， 它不传 data。这要很注意，就是因为为了效能上考量，它不会把整个 data 都 pass 过去，它是把 header pass 过去。所以实际上，你做 function call 如果没有用 pointer 的时候，它是直接复制这个 slice header 过去。只有复制 header。那 header 包含哪些？就是第一个位置，它是指到这个你的记忆体的空间。假设你存 int 的话，就是指到 int 的空间；假设你存 byte， 就存到 byte 的空间。这边 length 就是讲这个 slice。目前有资料，大概有几个资料，有几个 elements。假设我放了5个 elements， 那就是这边就是5个 elements。但是在这边是 capacity， 就是它的容量，就是它去记忆体里面要了多少。所以有时候你可能是去跟记忆体要了10个空间，但是只存放了5个。OK， 好，然后 slice 在操作的时候，如果你可以去 append 更多的 data 进去。append 更多资料进去的时候呢，Go 会自动帮你的 capacity 调大。OK， 所以有时候如果你要，当 Go 在调整你这个 capacity 的时候，它实际上是做 copy， 所以你可以在宣告的时候告诉他说你的 capacity 要多少，指定它的容量。假设你原本是10的话，你每次读的档案进来就是10个 byte， 然后它就塞满，它就要重新再复制一次，速度就很慢。
所以你可以在一开始的时候就指定说，我这个 slice 它的容量是假设是1024，那你就可以一直去塞进去，它就可以避免 copy 的动作。好。OK， 那以这边来讲的话，这边是这个 int 的 slice， 对不对？所以它一开始的话就会有一个 header 表示说，这个资料的区块是从0开始的，然后它长度是7，好，然后这个 data 是指到一个 int 的那个基体空间。好，然后我们呼叫一个 method 叫做 add1 的时候呢，我们没有用 pointer 嘛，所以我们就会Go 会把这个 slice header copy 过去，也就是这个东西会 copy 过去。所以在这个 function 里面拿到的是 copy of slice header。OK， 这边有问题吗？这边 OK， 这边了解举手一下。OK， 好，就是当我把负传过去的时候，我不会去传1、2、3、4、5、6进去到这个 function， 我只是去传说，指到哪一个记忆空间，然后从哪边开始有多长，这样可以比较快的复制，就是这个资料传到这个 function 里面。所以这边拿到的时候是 slice， 但是我还是可以拿到资料，但是是指到刚刚我们这边写的这个资料是同一个区块。所以我在这边 range 的时候，我把 a 拿出来，这个是 int 的 size 嘛，我把 a 拿出来加1，它实际上改到的就是这边负的这个资料。哦，这边了解了 ，OK， 有问题随时可以提出来，就是可以举手，然后，对，好，那假设来说这边是我们定义一个 string 的 size， 然后它有3个 elements。然后我这边用了这个 column 去表示说我要 reference， 它实际上不是复制，它实际上是去建立一个新的 slice header， 然后告诉他说我是从头到尾，也就是说，这边是一个 slice header 嘛，然后这边的 s 就是这个两个图的。就是这个 x 的 slice header 实际上是表示说我是指到这个 string 的3个 elements， 然后从0开始，然后长度是3。但我这边的时候，它就是复制说我也要有一个 slice header 是从0开始，长度是3，但是指到同一个资料，它不会复制。那如果你要复制的话，说要用 copy 这个内建的函数去复制它。所以当我指定说我要某一个 S 里面的2到4的时候，它并不是把资料拿出来只有两个 elements， 它实际上是修改这个slice header， 从资料是一样的，但是它会变成说 reference 到这边，就是这是一整个资料区块，然后它只会拿从第2个开始的到第4个，第3个到第4个 ，OK。所以它不会复制这个 data slice 的 data， 它会建立一个新的 slice header，OK。然后指到原本的那个 slice 的资料的部分。那这边如果你想要把它的 capacity 调到原本的，因为我们刚刚已经把 s 代换成index 2到 index 4， 对，所以如果我们要把它的 capacity 调回来的时候，就是用 cap 这个内建的函数把 s 的容量抓出来，然后再把它放回去，所以它会直到像这样子。然后更多就是 slice 的 detail 的话，可以到这2个网址去看。下面这个是讲说这个 slices 的 internals 还有 usage 要怎么去，就是它内建的一些 example， 那就比较长，这边就不再继续解释了，因为这边比较繁琐一点 ，OK。然后 map 的话，我们复习一下，就是怎么去定义 map。
首先这个地方是定义你的key 的类型，然后再来是 value 的类型，它有点像是你 Python 在写 dictionary 的 key 跟 value， 所以你就把它想成是一样的。那你要给它一个初始化的值的时候，就这样写。左边是你的 key， 右边是你的 value， 然后这个点是 composite literal 的 c9s， 这是为了让你好写，就是你每一行，假设我这样只有写一个的时候就加一个逗号，所以我可以直接复制，我不用去思考有没有逗号这个问题。OK， 好。然后要去 assign 一个 key，assign 一个 value 到一个 key 上面的话，就这样子执行，这样子写 key value。然后我要去检查说这个 map 里面是不是有这个 key 的时候，这样子写。这边是回传一个 multiple 的 return values， 所以它会回传2个数值。左边呢，第一个地方我们没有用，它就用底线。第一个地方就是它真实的 value， 然后那个第二个参数是 OK， 就是说有没有找到这个 element， 找到的话这个 OK 会是 true， 然后找到的话是 false。所以在这个 if 的条件是后面这一段是要吃一个布林的值。那如果是 OK 的话，我们才执行下面这段程式。那如果不 OK 的话，就是不会执行到这一段。那左边这个其实就是一个 assignment 的 syntax， 所以它实际上就是 statements， 只是写在 if 里面而已。但是这边宣告的变数出去 if 之后，它就会不见了。OK。好，然后实际上如果你要拿这个 value 的时候是这样子写的。那因为这边没有要用到，如果你没有用到的话，它就会变异错误，告诉你说这个东西没有用到，不要。然后你有一个 workaround 可以让你这程式可以编过，就是用个底线的这个内建的 variable 去 reference 这个东西。好，大家怎么去删除这个 map 某一个 elements？ 假设我们是定义了 key， 然后我们就可以用 delete， 然后传给它这个 key 去删掉这个 context 里面的某一个 elements。然后要走访一个 map 的时候，就是也是一样用 range 很好用，它可以用在 slice， 也可以用在 map。然后就这样给它，这边就是左边是 key， 右边是 value， 就是很容易懂。Okay. 然后上次我有漏了讲一个，就是 pointer 的 reference， 就是Go 里面它实际上也会有 pointer， 但是它的 pointer 基本上跟 C 一样，但是它比 C 安全。然后你如果用错，它不会 segmentation fault， 不会有基底错误的问题。然后有 compile time， 在编译的时候，它就会告诉你说这个 pointer 使用的方式是对的还是错的。Okay. 除非你用了一些比较 tricky 的方式，它才会在 runtime 的时候就是会爆，但是爆不是整个程式挂，它会给你 exception。好，然后讲到 pointer 的话，就是会讲到说我假设有一个 struct 的话，我要去初始化，我可能会用 new 跟 mac。那 new 的话，它只去就是像 C 里面的 new， 但是它会给你一个记忆空间全部都是零，被清空的。但 make 的话是想要去 allocation 的时候，同时也给它 data 预设的 data。假设我要去宣告一个int 的 point， 那我就是这样写 int。那这个 a 会是0，因为它是把记忆体清空的。那第一行就会印出这个记忆体位置，第二行就会印出这个 a 的值，用一个星号，跟你在写 C 一样，去拿到它的值。然后 reference 的话，就是假设我写了一个变数，integer 是10。那我第一个变数是 b， 然后我要 reference a， 所以这个 and 符号就是去拿 a 的位置，然后把它接到一个 b 的指标 int 的指标。那我现在修改 a 的时候呢 ，b 同时也会变成跟 a 一样的，就是知道同一个结果是一样的，就是12跟12。然后 struct 基本上就跟我们用在 C 里面的
但是不一样的是，你可以把你的另外一个 struct 把它 embed 进来，就是假设我有一些复合式的 struct， 就可以塞到同一个 struct 里面去。那上次我们讲到这个 contact example， 对不对？我们这边是定义 type 的名字，然后这边是这个你的 type 是哪一个类型，可能是一个 struct 或是 interface 或是 string 或是 int 都 OK。那你假设现在是 struct 的话，我就可以去定义说，我的 struct 的 field name 就是栏位名称跟我的栏位的个别的类型。那你要去怎么去把一个 struct 初始化出来，就是用这个 composite literal。你可以这两种写法基本上是一样的，一种是你传它的 field name 进去，另外一种是直接照顺序传进去。所以我们刚刚定义了这边的第一个栏位是 name， 第二个栏位是 phone， 所以在这边我就可以直接传说 Mary， 就自动套到 name， 然后2345就会套到 phone 这边去。那这边 composite literal 可以用在各种地方，可以用在array， 可以用在 slice， 然后也可以用在 map， 就是我们刚刚都讲到的。就是刚刚讲的是上面写法跟下面写法是一样的。那我们刚刚讲到 new 跟 map， 对不对 ？new 的写法是就是我要去初始化一个 struct， 然后是 zero value， 它这两个是一样的，就是第二个是用 composite literal， 然后但是去回传这个 reference， 这个在 compiler 就是 Go 里面的实作是一样，所以它的作用是一样的。那去存取一个初始化完的一个struct variable 之后，也是用点用 dot 去存取它的 fields。但是跟 C 不一样的地方是在 C 里面，你如果是用 reference， 你必须要用箭头嘛。但是在 Go 里面，你不用去 worry 这个问题，你永远都是用点用 dot 去 access 这个 field name 或者是 method。OK， 这边会先拿到这个 context 的这个 variable 的 pointer， 然后这边永远都是用 dot。然后除了这个 type 这些内建 type 之外，你也可以去制定你的 type。假设我可以把 int 定义成一个，这边写反，这边应该是名字要在前面才对，前面是这边才对，就是我要定义一个 type 叫 score， 然后实际上是 int。那为什么要这样做？这样有一个比较安全一点的地方，就是说你可以很清楚知道你的 data 的 flow 跟 type， 因为举例来说，你是 score 的话，我可以很清楚知道说这是 score， 我知道这是要传 score 进去。那我这边这个 function 就可以定义这个 type 是 score。那如果我是传20直接进去的时候，它就会 fail， 它会 compilation fail。好，但是如果我传20，然后转型成 score 这个 type 的时候，它就可以编译成功。OK。那 type method 就是我定义了一个 type 之后，我可以把一些 method 绑定上去，那它就会针对这个 type 去运作。那这边叫做 receiver， 我们上次有讲的。那这边 receiver 你可以同时，有时候你可以用 reference， 用 pointer 的话比较快。也就是说，呼叫这个 method 的时候，它实际上是会自己是拿到自己的 pointer。OK。那我们刚刚定义的这个 nickname 这个 type， 对，它实际上是 string。那我们要怎么去初始化？它实际上是一个 string， 所以我们先 allocate 一个 string， 然后呢，再用 nickname 这个转型成 nickname 的这个 type。所以 A 会拿到这个 nickname type， 那我可以用点 say 去呼叫这个 type 的 method， 这边 type method。OK。但当我今天又是用 reference 的时候，我也是一样，就是用点，用 dot， 跟 C 不一样。C 的话就是你要去搞清楚是，现在是用 pointer 还是不是 pointer， 那就要去分辨箭头跟点。但是在 Go 里面你不用去分辨这些东西。那 interface defines the requirement， 就是我可以定义说这个，我可以去检查这个 object 是不是符合我需要的这些 method 的 prototype， 是不是跟我要的那个 interface 是一样的。Okay. 所以你可以定义说我
实作这个 interface 需要满足哪些需求，要哪些 method 要 OK 的，所以在 compile 看的时候可以去检查说，哦，这个 flow 进来是不是有这个 method 可以 call。那这边有一个例子是，假设我有一个 worker 的 interface， 然后这个 worker interface 一定要有这个 work 的 method， 不管它是什么 object。所以我要怎么去利用这个 interface 呢？假设我实做了一个叫做 seed worker 的这个 struct， 那我可以我先写一个 work 的这个 method 在这边，这边看起来是还没有关联，对不对？但是我们在用的时候，假设有这一个 function 叫做 handle data， 然后所以我后面就可以写说，我后面这个参数叫 worker， 它的 type 一定要满足 worker 这个 interface， 也就是你传 worker 进去的时候呢，它会去检查这个 worker 是不是有实作 work 这个 method。那有实作的话，我们就直接误叫这个 work 这个 method。那你一旦定义这个 interface， 它不会去检查你的point， 或者是你是不是传这个 data 进去。所以这边你可以看到它是传一个 point 进去，这边不是 point， 是直接传 seed worker 进去，但是同样都可以运作。OK。好，然后比较进阶一点是说，假设我希望某些地方是我不知道它的 type， 但是我希望它可以永远可以传来传去的，不要有这些限制。那我就可以用 interface， 然后大括号小括号，这个基本上就是一个 universal 的 point 万用的指标，它有点类似 Object C 里面的 ID， 或者是你 C 里面的 void 的指标，就是匿名函数的指标。也就是说，它其实就是一个没有 requirement 的 interface。要怎么用呢？假设我现在定义了 foo 跟 bar 这个 struct， 那我这边可以用这个 interface 去接任何的 type， 所以我 A 可以是 foo， 也可以是 for 的指标，也可以是 bar 的指标，都可以符合。OK。那有另外一种更简略的写法，就是我直接把这个 interface empty 的 interface 定义成叫做 anything。所以我在这边写的时候就可以写说 A 是 empty， 然后它是 foo， 然后也可以是 foo 的指标，也可以是 bar 的指标。到这边 OK 吗 ？OK， 好。所以这边也可以写一个 function， 它 accept anything， 就是任何 type 都可以进来。所以我 call 这个 accept anything 的时候，我就可以给它任何东西。好。然后接下来就开始就是我们要来做一个用那个 NetHTTP 做一个 application。首先呢，就是请大家建立一个资料夹叫 wiki， 然后切进去之后，编辑这个叫做 page.go 或是 wiki.go 这个档案。然后呢，先写下这个，我们就要一个 wiki 的话，基本上就是由 page 所组成嘛。所以我们要先定义一个 page 的 struct。那这个 page struct 会有 title 什么之类的，但是我们需要先定义一下我们的工具。我们首先可能会需要把资料印出来，所以我们需要 fnt， 所以我们就 import fnt。然后我们需要做一些档案操作，所以我们就用 io/out， 就是这可以用来读档或写档，然后非常方便。请大家写一下这样。好，这边这5行应该写完了嘛？好，那我们就下一页，就是我们定义一个 page 的 struct， 然后我们需要基本的几个栏位，一个是 title 跟 body。body 就是我的 content， 然后基本上就是 bytes， 因为可能是UTF-8， 我们是要做档案操作比较方便。所以就用 bytes 的 size 直接写 ，OK， 好，那我们就接下来就是要写这个 page 的struct method， 因为我们必须要把一个 page 能够存起来嘛，
所以需要一个函式名称去处理这个档案来操作的部分。那先前我们已经有 import 这个 IOUT 的这个 package， 对，那所以我在这边就去把我自己的这边是这个 receiver， 所以我可以叫这 message 说可以拿到自己，那这个自己叫到 P， 然后用 P 点 title 就可以拿到我现在这个 title， 然后我告诉他说我现在的档案名称要加上点 txt， 所以我的 file name 就是某个 title 点 txt， 然后 IOUT 的这边可以写说很快很方便的写说我要存一个档案，然后档案名称是什么，内容是什么，还有它的 default 的那个 permission 是多少。那回传之后呢，这个 return 是什么 ？return 是一个 error， 如果有错误的话，就把 error 回传；那如果没有的话，就是一个 nil。哎，这个 structure 的 attribute 它名字是大写，是不是 public？ 哦，有这样吗？大写的话是 public， 你可以把它想成 public member； 那如果是小写的话是 private 的 member。所以不过 private member 如果在同一个 package 都是可以用，但是 external package 没办法用。所以假设你在开发一个 package， 然后你可以全部都用小写没关系。但你不希望外面的人在用的时候，譬如说你 publish 到 GitHub， 其他人要用，那你不希望他直接去存取这个 field， 就是写小写。不过我们通常都会写大写，因为为了方便。那 save 写完的话呢，就是 load， 你要写怎么去读一个 file。那这边我们要写一个 function 叫做 load page， 然后告诉它我的 title。那同样我们是去拿这个档案名称是某个 title 点 txt， 就是我们的档案名称。然后 IOUT 里面有一个方便的function 是可以直接读档案，叫做 read file。所以我把档案名称丢给它之后，会回传两个参数。一个参数就是它的内容，档案的内容，然后它会给你 bytes 的 slice， 它不是 string 哦，是 byte。那第二个参数是 error。这边可以看到一个 Go 的 general 的 pattern， 就是假设你做某个操作，你不希望丢 exception 出去的时候，你就是回传两个参数，一个是你的 result， 第二个是你的 error。那 error 它实际上是一个 interface， 不是一个 struct。所以你可以给它 nil， 就是空，就是所谓的你在 C 里面会用到的那个 null， 或者是 PHP 里面也会有 null， 就是一样的东西。所以我在这边可以去检查说这边 error 是不是它是一个空的指标，还是有指到一个 error。那如果有的话，我们就还是把 error 传回去，对不对？所以这个 load page 的 method 其实这个 load page 的 function 基本上就是也是用 Go 的一般的function pattern， 就是第一个是我的 data 的 pointer， 第二个是 error。这边有个地方要注意一下，这边为什么要写那个 pointers page 回传出去？是因为假设错误的时候，我们实际上是没有 page 的，所以我也不希望再用去初始化一个空的 page 回传出去，因为这样会复制一个 object 出去，这样会比较浪费 performance。所以把后面宣告成 pointer， 所以失败的时候第一个就回传 nil， 然后第二个是 error。那如果成功的时候，我就去用这个初始化一个 variable page 的 variable， 然后回传它的 reference。那 error 就传 nil。这边稍微讲一下这边为什么要用 IOUT。如果你没有用 IOUT 的这个 package 的话 ，IO 的话，你直接用 IO 的 package 里面，你就必须要处理所有的事情，比如说你要 open file，open 进来之后，你要再去用那个 write 去把 byte 写进去，然后还要再做 close 的动作。所以 IOUT 可以让你一次完成。但如果你是需要一次读一行的话，会建议直接用比较底层，就是用 I/O 去操作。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把它变异了，就是 build 这个 wiki can go， 然后我就可以直接执行它。它自己上就是我们有没有少一个那个 main method？ 这
这边就是我去初始化一个 page， 然后去呼叫存档，就是 set method。然后呼叫完之后，我就把它 load 回来，然后再用 fnt print 把它 print 出来。这一段其实这一段就是 byte 这一段，其实就是它先把一个 string， 然后转型成 byte 的 slice， 然后转进去，因为我们的 struct 里面是写成 byte 的 slice。会写成用 byte slice， 主要是因为呢，这是方便 I/O file 的 I/O， 因为 file I/O 的I/O 层的东西都是吃 byte， 不是吃 string， 所以直接定义成 byte 的话，其实是比较快。而且你在 Web 端的时候，就是写那个 HTTP 的 handle 的时候，实际上你也是把 byte 传进去，所以如果你是 string 的话，它反而要再去转一次，所以倒不如就直接你存 byte 读 byte， 然后写的时候也是 byte， 就不需要再去多余的转型。然后 print 这边为什么要用一个 string？ 是因为假设你这边读出来之后，你这边是拿到 byte， 这边是 byte， 所以我如果把 byte 直接丢给 print ln 的时候，它实际上就会把 byte slice 印出来。但是我们不是想要这样，我们希望能够看到一个可以读的 result， 所以我们先把 byte 转成 string， 然后再丢给 print ln， 所以印出来之后，它就是this is a sample page。这边。这个 composite literal 的时候，你在用如果是 multi-line 的时候，都是后面一定要加逗号。不加逗号的话会 compilation fail。但是如果你是 inline 的话 ，inline single line 的话就是会写这样，写这样说最后一个逗号拿掉，不然你会最后面那边逗号。写 one line 的时候是加逗号。那如果你要写成多 multi-line 就是多行的时候，最后一个加逗号。这样才会 pass。OK， 好，然后就继续。那你编完之后就可以直接去执行它，那它就会告诉你是哪一个结果。好，那接下来我们就简单介绍一下那个。开始介绍我们要用这个写 Web application 一定要用的 net HTTP 这个 package。首先你就在你的 import 里面加上这一行 net 斜线 HTTP， 就是代表我要使用这个 package。OK， 然后我们就开始写下面这个，我们先写一个简单的 handler， 一个简单的 handler 它是HTTP 在 dispatch 你的 route 的时候一定要写的 prototype， 就是第一个参数是你的 writer string， 然后第二个参数是你的 request 的这个 object。那第一个参数 W 就是，比如说我要在页面上面输出什么，所以它基本上是一个 resource handler 然后它有 implement 这个 writer 的 interface。writer 的 interface 实际上就是 write 这个 function name， 然后因为这个 response writer 有实做这个 write 的 method， 所以呢，我们用 fnt print f 进去的时候，把 w 丢进去的时候，它会检查说，哎，是不是有实做这个 writer 的 interface？ 有实做的话，就是有实做这个 write 的 method 的时候，我们就直接 print 到这个 string 的 string 里面去。所以这跟 C 的那个 print 是一样，就是我第一个拿的是 resource handle， 然后第二个就是我的 format， 第三个就是我的 path。那这个 path 很简单，就是我的 URL，R 就是拿这个 request 的 object， 然后点 URL 就是这个 request 里面的网址。这个 URL 是一个 object， 不是 string 哦，所以这个 object 里面又有一个 field 叫做 path。path 的时候 ，path 就是我斜线后面那一大串。然后这边有一个column 代表说我不要斜线，我要从斜线之后开始拿，所以它会把你的斜线后面的 keyword 就是名字把它印出来。那这边大家写一下这个，先写起来，就是刚刚这边有一个 fnt net 斜线 HTTP， 然后还有这个 handler。
写好就可以写这个 main function。main function 呢，这边就是写这个，因为我们刚刚引入了 net HTTP， 所以它里面会有一个 function 叫做 handle func， 就是我在这个斜线底下我要呼叫哪个 callback。那 handle 就是我们上面这个 function pointer， 你可以把它想成是 C 的 function pointer， 然后这个实作的这个 handle 的 interface， 所以就可以传进去。传进去之后，就是叫它去bind 到这个 port 8080，就是刚刚我们这边有一个 arrow 这个地方，这个 arrow 的 type 是在内建的 OS package 里面的。所以你如果想要看一下它的那个 information 的话，是到这边来。这个 arrows， 本来他们在1.0版之前在 OS 里面，后来他们把它变成一个单独的一个 package， 叫做 arrows。那 arrows 要怎么用？它其实就是会假设，应该是怎么讲 ？arrow 是一个写构程式的话一定会用到的一个 type。它实际上是一个，你可以把它想成是一个 string， 但是你也可以定义你的 struct 变成是一个 arrow 的 interface。所以你拿到 arrow 之后，你可以用 FNT 把它 print 出来，它实际上就是一个 string。只是它其实就是我们刚写的，你可以把它想成我们刚写的那个这样。刚刚讲到那个自定类型嘛，对不对 ？type， 比如说我想要一个叫做 score 是 int， 那同样的话，我也可以去定义一个 type 叫做 arrow， 然后它是一个 string， 它就是这样子而已，它是这样的概念。那为什么它可以 print 呢？是因为它有一个叫做 string 跟 write 的method， 所以假设它的实作是在 Go 里面的，所以它实际上如果你真的要做自己写一个 arrow 的这个 struct 的话，实际上这样子。实际上 arrow 是这样子去做的。这个 writer 可以到 io.writer 去看这个 interface 它做了哪些事。然后 stringer 是说我要把 arrow 变成 string 的时候，它要怎么去转型。